最近看好多人吃这个东西，叫什么玉米笋，这不就是小玉米吗？咱们今天来尝一尝，它这个皮儿能不能吃？头不干净。还行，这皮儿能不能吃？甜兮兮的。我想知道这个到底是它没长大的玉米直接就这样摘了，还是说就专门这个品种了。哎呦我去，全是须。好像这须也能吃，尝一尝啊，尝一尝玉米须是啥味儿。就甜兮兮的，有点青草的味道，没什么特别的味道。看这个小玉米，我觉得应该就是玉米没长大就给它摘了，因为它叫玉米笋嘛，夺笋。没啥味儿，我配点酱，配点辣酱。嗯，配点辣酱好吃。